那天都是冲着修，哎呀，他这是大牌子，不让他修，他给我修坏了，我不让他。哦，行，那我掉个头就过来了。还是途虎保养的，因为我信任途虎啊。你车一直途虎保养的？啊，我一直在途虎这儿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就在这个钉子十字路口，在东边路东啊。我知道，我现在在这个启程名车的对面，然后你那车是在。车还亮着灯呢，你拐过来啊。你的车开着门就在他门口呢，是吗？对，小红车，我看见你招手了。我现在我看见你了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好好好，我也看你这辆车啊，你过来啊。哎，谢谢啊。没事，嗯。我靠，守着修车叫修车。这个车啊，玻璃。然后那天小帅哥你，他刚才看了，他说、你哎，小帅哥，哎，霍姐，小帅哥，长得没叫出来，我们俩一块来。他刚把这卸下来了，这都卸开了，没有配件儿。他说，因为我姐明天要。出差呢，他车必须要今天要停到底下。整个门板子拆开了是吗？就光把这个上面这个拆开。不是我，他让我是啥？我是让你过来，但是我是洗车来的。里边一个支架，他是里边一个支架坏了，你知道了吧？现在，里面个支架。你看能看出来问题不？你看呀，这等那个。能看出来。钥匙呢？我升一下看看。给，不能升。现在一升就斜了吧？不是，现在一升都磨的死了。他把那个取掉了，他不敢升锅底。他是一点一点升，然后在那看呢。哎，这个灯可美，我家车全部在涂呀，看憋住了。脱槽了。啊。嗯。怎么会脱槽呢？你这是自己在洗？没，我是在他这洗呢。等你，我看不过眼，你修好了，我还得在他这洗。哦。人家在下班等我了，我说修好了，你马上给我洗一下。不是，那他咋不给你修呢？他修不了，他没东西，他让我把车搁到这。他有。但是我和你是先联系的，和他。是往这开过来的，你知道了吧？哦，你已经在路上了，所以我也不让他修。再一个，我也不放心他。我家的车，我觉得还是找专业的人，我才不为了省那点钱，然后把一个笼子再制成哑巴什么的。明白明白，现在就是脱槽了，知道吧？脱槽了，我给你拆开，然后把它放到槽里头就可以了，不用换东西。目前看是不需要换东西的。一会儿修好了以后看一下 然后谢谢你啊，没事儿。但这么远来，你喝瓶水，这里都有水。不是不是不是，我看我在这儿拆不太合适吧？啊，合适合适，合适，我是他的老客户，我家的车在这洗了多少年了？我在他会员卡，是不是？你就在这洗，他不会说一句话的。嗯，那人家修车技术也没问题啊，应该。他没东西，他关键没东西，他要到别的地方买。哦。然后他就让你放这儿是吗？他让我放一晚上，我不想放，你知道吗？我明天要到外地呢，以后我们咋走呢？所以你着急先给他修好。对。哎，行，那我拿个东西，我拆开看看，好吧？嗯，好。谢谢啊。没事儿。
你要凳子吗？不用，不用，不用，不用。谢谢啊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没有水了，你可能喝。哎，行行行，没事没事。我把水先拿下去哦。把水拿掉了吧。拿了。拿了啊、哦嗯。谢谢啊、哦。没事。里面有脏话没？脏话也提出来。啊？里面好像会不会掉东西？不会不会，没啥东西。嗯，我就害怕有时候掉个啥东西，人也抠不出来。对对对。你喝水啊。哎，行行行。没事，不用，没有没有。因为你知道卖这个厂房，总没给我，你知道吗？但是又给他钱了，你知道这事儿吧？啊。你看这个车质量好不好？质量可以啊。就想着他咋坏的，是不是质量不好？哈哈哈。我这车已经开了好多公里了，这个车要是卖，能卖多少钱？哪年的、啊、这是？2011年。2011年的。不应该吧？11年的吗？那会儿没这款的。我给你拍的那行驶证。上头有日期吧？我看一下。有。我看一下哪一年。这估计是2013年第一批。都贬。二手车啊。贬值的很。哎，小帅哥，我问你啊。嗯。我把你微信留下，你把我微信也留下啊。嗯。2013年10月10号的车。现在能卖一年。现在大概啊，我只能说，嗯、大概在3-4万块钱左右。3-4万哈。嗯。现在二手车都贬值的很。电车就贬值了。对。人家这洗车生意还忙得很。嗯。因为你看咱俩洗车人多。啊，就给你穷。嗯，排着队洗。就在他家还不是自动洗车？是人工洗的啊。啊。哦。人家那自动洗车快吗？人都不管吗？哈。这家光洗车工就得好几个。啊啊啊！你看，他就是人工。他这人工可洗比那自动的洗的，我觉得洗的干净。嗯。会修车的人都会开车，是吧？哎，那不一定，是吧？会修。说人家把车停到修理厂，你得试着看能开不？对，一。反正基本上都得会修，都得会开啊，要不然你不会开，你怎么给人修？不开你就不知道咋回事儿，好了没哈？对。那你现在又合了，怎么哈？啊？就看看过了，合了哈。
对。那你就不用换啥哈、啊？不用换。你我昨天他听那个，他说要换一个。他说隔到这儿有个零件。嗯。哎，那看起来还是不行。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途虎是个牌子，你知道吗？那我也不是途虎的呀。你是哪个？我个人的呀。我们搜的是途虎。你搜的是途虎。啊、嗯。搜的是途虎。在百度上搜的吗？百度上搜。是不是？嗯。那不应该呀。百。你联系还是在百度上联系？百度上搜的途虎。啊。它下边有一个拨打电话嘛，就拨了嘛。不用试你就合了啊！试一下，必须得试一下。啊、要不你试？但是我有信心。嗯、啊哦。有信心觉得合适啊。啊对。上来了吧？嗯，看上来。啊！人家也不用换东西，你看。太棒了！小帅哥，你太棒了。嗯。而且 OK 不？技术挺可以。呀，那确实打对电话了。嗯。打对电话，你应该是找对人了。你说对了。啊，我你记住，我不是途虎。呀，那咋回事？我就留着你的微信了。你在百度上找的搜的救援是吧？啊途虎维修夜间，然后途虎维修夜间啊，然后期间我现在就记得途虎就没晚上维修的，我现在百度上还有这，因为我俩会提前一共啊，居然我没给我搜的，看你没给你搜的，你看，既然拨打电话，我直接就拨的呢，哦，你看嘛。这不是途虎吗？这不是你这个上面搜的是这吗？你搜的是这样，但是它跳出来的就是你看，嗯、西安市附近汽修上门维修。但是你看我这个上面，你看途虎。别说了，让他赶紧那台也是勒了，勒完一个活他。那你有他微信吗？你看微信号啊。我在你啥事我还给你。那不是我微信，一会儿你加我的。啊？那不是我微信。我就在你。那是平台的，一会儿我加，一会儿咱俩加微信。哎，私下加比平台好吗？我不是用平台。对。你是不是交定金了呀？交了呀，200块钱。交了200呢。啊。你交了200。那不交200，他不让你来呀。哦。对不对？我咋会想到这一点？对。不交200，咱俩碰不着面啊。对，你俩私自再加一个微信。对，私自加一个，下回就用不到下回就用不到200了。对对对。嗯。那不行。把钱给你嘛，你说他没修就走了。对。不是你200不是都给人交了吗？啊。你200交了，就200已经到他手里了，相当于。哦。我只有一个尾款100。现在说不说都已经无所谓了，因为他收那200就已经是他的了，不是你的了，对，跟咱没关系，我只光收100啊，对，他你把100给他就完了，是那要是直接联系就能剩那200啊，那直接联系我那可不就省了吗？对，对不对？直接联系我就省喽。哎，小金条没安，小帅哥。哪个这个条他拆的条啊、嗯、放哪儿了？在那隔着了，这上头。哦，这是他抠下来的。嗯。我不让他抠，我都不接受，你安全让我。就是没事，查了一个夜间开门哈。离开查好了哈。嗯。你那记住，你那不是途虎，知道吧？
你那是道路救援。哦，道路救援了，真吓。对，你就像我这就属于道路救援。太好了，不管在哪里找你都可以哈。对，嗯，只咱俩加着吧。只要你在陕西省，你找我。哦、在陕西，我们也基本经常就是在山里玩一玩。对，只要你在陕西省，你找我，我就修车保养我都给你办了，就。太好了，谢谢你。没事。我把你的那个微信就写个修车。待会儿咱俩加个微信。嗯。他们老以为那个是他。嗯。因为应该这车挂是个定了，还让他试试。卸了还。在这你都已经洗完了、啊、你觉得我还有必要让他洗吗？没必要了吧，光是个顶了、啊、嗯，顶了够不着了，你拿长马不用在这头，在这头一打过来，哎呀，那个妈呀，这家你还发挥了重要的作用，修车也很重要，然后还是再反过来再洗，哎，咱们多钱都300块钱都修了，30块钱在这儿。300都修了，差30搁这擦呢，是吧？那自己都想笑，哎呀！这金子要不要？好了，姐，你试一下。好的，好的，呀，太谢谢你，小帅哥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你再试一下，别人家洗你试不试？你看哦。是降下来，嗯，太棒了，技术过硬，升上来，呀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对，可以啊，还是技术，那不用试了吧？你试试吧，你试一下，就把烙面给看，要不然，对，给他关上，没病关，没事，对，这个降下来，升上来，你咋进老店了？好了哈，啊，这就好了。啥也不用换。哦耶，你看老练不？我太佩服你了。OK。是钱的问题，是你的技术太好。加微信，赶快加。加。以后就信任他，汽车啥上。对对对。啊，直接给他打电话。直接给你。有问题你就直接跟我联系。比如说你在哪，我在哪，你过来吧。对对对。啊。然后拍个照。给你安排明明白白的。来，咱俩先加微信再付。加微信，嗯。这是最关键的一点。你扫一扫。可以，绝对可以。嗯。哦，这就属于道路抢修哈。道路救援。哦，道路救援。嗯。啊，你通过我。专搞疑难杂症。哦，太棒了！你那么年轻，你都技术这么过硬啊？哎，干的10多年了。你多大？我96年的，他笑笑。96年，我的妈呀，那么笑，笑的多。嗯，你比我的孩子，人家都干了10几年了呀，你想，你多大都开始？没上初中就干修车呀，行行出状元。来，给你发钱，我给你转账吧。对，直接咱俩转就行啊。本来呢，你不叫他们那200都可以给你哈。对对对对对对，嗯，是。你哪怕给我优惠100，你还能挣200，我还能。对呀，对啊。行，这咱俩以后就有微信了，你就不去，你把我一备注，你就写上。你看道路救援啊，对对对对，我免贵姓王，你就叫我小王就行了。嗯，行，就不用拿那钱给他们了嘛，对，嗯，他们啥都不干得钱，你说对不？啊，小王就行。你是干活的人嘛。嗯，好了，好，那我走了。嗯，没事没事没事，谢谢帅哥，没事没事没事。一切顺利，对，是心想事成。祝您用车顺利，用车快乐啊！谢谢，行，好，走了啊，嗯。哎，夸的我都不好意思了，不好意思啦。哎。就那个，你帮我姐看看，她今天。
天不是在那加油了吗？嗯。让那个加油的给他看玻璃水了，半天他找不到地方。我看一下。玻璃水都没拿。我姐是个急性子，你知道不？嗯。他走，他你那个啥，你给我加不了玻璃水，你给我把玻璃水的瓶子盖给拧开了，你知道不？哦。所以连玻璃水也不要了。他不知道咋弄开那个加玻璃水。他给我加油，他送我一瓶水，他不知道咋弄，我就生气不要他的水。来，我给你。一瓶水咱没要。没要嘛，你给他。嗯。你害怕洒吗？他把盖子给拧开了，然后。哦。这咋开了？你看我开了那么多年。从里边开。呀，开了，怪不着我这咋也进不去。还好，我看你咋开。就在这儿呢，这个黑的。等一下，让我。往外一拉就行。等一下。就这个东西，就这个，往外拉，对，你就这个往外一拉、，OK。哦，哎呀，就这么简单。前面、哎、那小伙还在这里看呢，不知道。前面还有开关呢，知道不？这个车我一你看现在抬起来这么大缝子、嗯，但是你直接抬不起来的。嗯、这儿有个开关呢，就是在这个黄的，看到了没有？嗯。黄的往这边拉，哦、就开了。谢谢。哦，那个加玻璃水，黄的往这边一拉就开了，然后玻璃水是蓝色的啊，就这个盖子，嗯，蓝色的，对，又让你多干了一样事情，哎，没事，送一瓶水他不会开，他又给我把盖子拧开了，我说你拿走吧，我不要了，就能把这一瓶加完哈，能加完，这一瓶加进去都不够，哎，你还又没了，没了。就这一瓶，那瓶没拿嘛？那瓶我就让他拿走了。我想想，太笨了。哎，刚好，你这里头还有，说没有？对。啊、哦，原来还有，这不是刚好满的？就一瓶嘛，就那一瓶让他加了。谢谢你啊。没事。谢谢你。没事。太棒了。关你这不是弄完了吗？嗯。直接 ，OK， 这就关死了。里边也不用管，知道吧？里边就不用管。这就弹回去了，对，这就关死了，你抠是抠不开了。哎呀，谢谢，知道吧？没事，好，走了啊。好的，嗯，好，有事咱们微信电话联系。啊，好。哎，好，走了啊，伤不了你，绝对的让你满意。不拿了。别急。不拿了。别急，给你拿一瓶水。谢谢。你看都没啥，怎么给你？谢谢。好，走了啊，嗯，好。哎呀，更不好意思了，赶紧跑吧。哎呀，不好意思了，还羞了。